OK，同学，大家好啊。我们下一章要上的是第23章的 Nuclear Chemistry 和化学。这个在你们的上一本笔记就有了的，在最后的那一个 chapter 那一边。所以这边我会跟你们用 PowerPoint 讲，然后里面是有这个笔记里面的答案的，所以你们可以跟着 PowerPoint，然后把答案写进去。这个核能化学是在有机化学的那一边的章程来的。我不知道你们在物理那边有没有学过相关的一些射线啊，比如说 alpha、beta、伽利克，然后还有就是我们里面还会学到 hot light 的计算。然后我们来看一看这个 chemical reaction，就是我们平常时学的，还有我们的 nuclear reaction 之间的差别。其实我们的 chemical reaction 大家都知道哦，在reactor 那一边跟在 product 的那一边，其实它的原子跟元素是不能够有所改变的。就是你的元素有什么，你的在reactor 的元素有什么，你的 product 的元素也要一样，是那一个的元素的原子。可是，在 nuclear reaction 里面，它其实是可以转换到去另外一种元素的。OK，这个就是 nuclear reaction 跟 chemical reaction 不同的地方，所以这个 chemical reaction 呢，我们是 atom arranged by breaking and forming of chemical bonds，就是它的这个化学键的变化。而 nuclear reaction 的话呢，它可以是一些 element 的 atom 或者是 isotope，它会去 convert from one to another，它会变成不同的元素。chemical reaction 的话呢，只是牵涉到 electron 的参与。Only electron in atomic orbital are involved in breaking and forming of bond。而 nuclear reaction 因为它会转换去另外一种元素，所以它牵涉到的不只是 electron，而是 nucleus 里面的 proton 和 neutron，或者是 other elementary particle may be involved。So often measurable changes in mass，所以它会影响到它里面的这个 atomic mass，OK，甚至它会有很大的这个能量会产生。那 chemical reaction 的话呢，通常 accompanied by absorption or release of relatively small amount of energy。OK，那 nuclear reaction 则会牵涉到比较大的、比较巨大的 absorption or release of energy。所以这两者比起来，nuclear reaction 的话，它牵涉到的能量释放或吸收会比较巨大。Chemical reaction 的话，通常它的 rate 呢会 influence by temperature、pressure and concentration，还有 presence of catalyst。而我们的 nuclear reaction 的话，它通常是不会受这些因素影响的。那通常它会自己会有这个半衰期，然后自己会进行这个衰变，然后它会放射出一些粒子跟能量。OK，然后我们是看看这些 natural radioactive element 的这些课文啊。With the exception of hydrogen, all nuclei contain two kinds of fundamental particles called protons and neutrons。我们这整个的地球上只有 hydrogen 一啊是没有这个 neutron 的，它只有 proton 罢了。所以以往我们都会用 proton 跟这个 hydrogen 一啊会扯在一起，有时我们会用 hydrogen 一去代表 proton，没有其他的，就只有 hydrogen 一罢了。OK，那 some nuclei are unstable. They emit particle，它们会放射出这个颗粒或者是 electromagnetic radiation spontaneously. Electromagnetic radiation 通常我们指的是 gamma ray，OK，它们是自发性的，就是会发出这一个颗粒跟这个射线的。Spontaneously 是自发性，这一种现象我们叫做 radioactivity。这一个化学家呢，他其实是发现到为什么，他的这个 photographic plate 啦，我们讲的胶片啊，他通常呢，他是把它卷在他的 drawer 里面的，就是抽屉。那突然间，他有一天发现到这个胶片已经曝光了，it has been exposed。以前有用胶片的，我们都知道，当你一打开的话，它会我们讲走光，其实是曝光，曝光了过后，里面的胶片的影像是看不到的。可是它放在抽屉里面，它是 no light could penetrate the wrapping。
应该来讲是没有光线可以透过这个包裹的。So he concluded that some rays come from the uranium salt in the drawer were to blame. 所以他在猜想应该是他的这个抽屉里面的油盐 okay, uranium 是油，它发出了这个射线，然后穿透这个wrapping， 那就让它里面的这个胶片曝光，就是这个仁兄了。另外对这个射线发现的贡献的有我们的 Marie Curie 跟他的丈夫 okay, 居里夫人，相信应该有大家会有听过啦，他们就发现了这两个新的放射性元素 polonium 跟 radium， 这是镭哦。这个 polonium 是普，我不懂我没有念错啦 polonium， 因为这是他们两夫妻。OK type of radiation 我们有三种 ，OK， 一个是 alpha particle， beta particle， 还有另外一个是 rays 来的 gamma ray， 所以。大家要记得 alpha 跟 beta 是 particle 来的，你不能够说 alpha ray， 也不能够说 beta ray， 因为 alpha particle 其实它是一种颗粒，它就是 helium 的 particle 来的。beta 呢是 electron， 只有 gamma 你可以用 rays， OK， 然后 gamma 呢是一种 electromagnetic radiation 来的，它是射线，它不是一种颗粒， OK。如果你们讲 alpha radiation。Beta radiation 是可以的 ，OK， 不可以用 ray 就是整个射线好了。那这个 gamma ray 可以用 radiation， 所以如果你用 radiation 的话，三个都可以用。好 ，alpha particle 跟 beta particle will not be released from an unstable radioactive isotope at the same time， but can in more than one isotope。这边的意思是说，同一个时间里面呢，不会同时间放出 alpha 跟 beta particle 的，它会一次。放可能 alpha， 然后下一次他就放 beta， 这样子。After release alpha or beta particle, the new nuclei are under unstable condition， 也就是 high energy 的状态 ，so gamma ray will be released。在我们放射出这个 alpha 跟 beta particle 之后呢，它里面的这个构造就会显得极其不稳定，所以这个时候它里面就有过量的这一个能量。这个时候呢，我们的 gamma ray 就以能量的方式释放出来。以前我们不是以前啊，现在的话呢，我们又会有两种可以 detect 这个 radioactivity 的，一个叫 Wilson cloud chamber， 一个是 Gibbler， 我们通常叫 GM counter。这个是 Wilson cloud chamber， 然后呢，这个就是我们的 GM counter。那如果同学想要知道它里面的操作，我有。摘下了我们的课本里面的一些解说，也可以去看看它里面的一些操作。这些是他们那些技术人员，现在我们用 GM 跑的一个名额嘛，他们就会去检查那些射线放出的痕迹，它会响的，它里面的它们里面是一种气体的装置，然后呢，它会它的如果有射线的话呢，它会把里面的空气电离化。然后它就会有这个电离化的过程，它就会发出这个脉冲，它们会发出这个响亮的声音。OK， 这个呢就是我在课本那边摘下来的。那你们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去看一看它的这个解说。这个 property of radiation 是这三个是我们这三种不同的 radiation 的。差别 okay, 就是 property 啦。那我们的 alpha particle 呢，它其实是 nuclei of helium atom 来的，那它就会带有两个 positive charge， 因为它有两个质子嘛。 relative penetrating power 呢是一而已，它其实它的这个我们所谓的我们讲飞行的这个距离啊，才几 cm 罢了，所以它是坠落的，它的穿透能力，这个叫做 relativePenetrating power 就是它的穿透能力其实是非常弱，所以呢，它一张纸 ，OK 就可以挡住它了的。然后这个 beta 的话呢，它是 electron 来的。那这个的这个穿越的，我们讲飞行的速度的话，它大概是一米的左右。那它的这个穿透能力的话，大概是我们的 alpha particle 的100倍啦。那它
如果要 stop 掉它的话呢，你可以用 aluminium foil 可以挡住它。那最高的话呢，就是我们的 gamma wave， 它是 high frequency magnetic wave 来的，它呢是没有带电的，它是 neutral。然后它的穿透能力在这一边是最强的，它是我们的这个，它是大概在这两个比较里面的1000倍。OK，所以如果你要 stop 它的话呢，你就必须要用到这个几厘米厚的这个 plate，我们的铅板才能够挡住它。它在空气中的飞行可以大约是几千米的，所以是很强一下的。所以这个呢，是我们这三个 radiation 在电板里面，就是我们的电场的电板，它里面的这个行驶的pattern 啊，你可以看到我们的 alpha 啊，它是这样子的曲线的，然后因为它是带正电嘛，所以它会去到负极的那一个方向，然后我们的 beta 的话，因为它是带负电的。它会去到正极的那个方向去，OK？那你会发现到为什么这个 alpha source 会这样，我们的 alpha particle 会这样呢？因为其实它很比较重，它里面有带两个中子的两个质子，它是比较重的，所以以我们的那一种 momentum 来讲，它的动量呢，你好像你推着一个比较重的 trolley 啊，那你要转弯的话，你会比较难。而我们的 beta source 因为它很轻，它是电子来的，所以。它，你就想象说你的 trolley 是空的，那它很容易就转变方向，所以它很容易就会去到这个正极那一边。那我们的 alpha source 因为它不带任何电荷，所以它是直直走的，OK？它是不会 defected 的，它在电场里面就是直直穿透过去。OK，这个是我们的 radiation 的穿透能力，这个是主要讲在 tissue 里面的，我们的组织里面它的穿透能力。Ionize 就是被电离的这个意思，被电离的话就是把物质变成有正负的这个电荷，所以我们的 gamma ray 啊、X ray 啊是有辐射性的，就是说它会穿透过我们的组织。Alpha 的话呢，它很容易就被 stop 掉的，因为它的穿透能力很低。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些其他的图片解说，所以 paper 我们的 alpha 可以被挡着，再来 beta。beta 的话呢，就是我们的手啦。gamma 的话，木材也是挡不到的，X-ray 也是，那它可以只可以用 lead 去挡过。所以我们通常 X-ray 也是，所以 X-ray 啊，有些去照 X-ray 呢，我们的那个 X-ray 前面的那个屏幕啊，它会用 lead 来做那个屏障，就是可以隔掉这些多余的 X-ray，不会被我们的人体吸收。OK。这个呢，就我在下一个的 video 才跟你们讲，这个是进到去 radioactive decay 跟 nuclear stability 了，所以请你们刚才其实是范围不多的，应该是在第一面到第二面左右罢了，就请你先把那个笔记里面的空位先填上去，OK？记得要读啊，谢谢大家。